热点一网打尽，道理不辩不清。马上来进入砍爆朋友圈环节。对于喜欢随时随地刷手机的现代人来说，坐飞机的那段时间啊，仿佛是与世隔绝的。因为由于出于安全的考虑啊，国内的航空公司呢，以往都是要求乘客全程关闭手机。不过现在啊，坐飞机玩手机已经不是奢望了。昨天，东方航空、海南航空宣布，从今天开始开放机上便携式电子设备的使用。那么，为什么会在这个时候开放？使用的时候又该注意些什么？今天我们邀请到了航空专家马威，还有新闻晨报新闻总监秦岭，一起来聊这个话题。好，有请两位，欢迎秦老师，欢迎马老师，两位请坐。好，首先呢，我们还是先通过一个短片啊，一起来了解一下具体情况。昨晚9点36分，海航 HU7781航班从海口美兰机场起飞，飞往北京首都机场。这架跨过0点的飞机，同时也跨过了我国民航历史上的一道门槛。从现在开始，您在飞行过程中务必在关闭手机，只要使用飞行模式就可以了。作为全国首个允许使用电子便携设备的航空公司，目前海南航空的17架客机已经全部实现空中接入互联网，旅客可以边坐飞机边上网聊天、收发邮件或者浏览新闻。同样，东航也在今天清晨迎来了首次不再要求旅客关机的航班。在起飞20分钟了之后，我们已经可以和这个空中卫星已经连接了。连接之后，希望旅客就是用这个飞行模式直接进行上网。目前，东航已有74架飞机直飞的全部国际远程航线及166条国内重点商务航线上提供 WiFi， 上网免费，需要提前网上申请，有100个名额，先到先得。而南航、春秋等航空公司也随之分别宣布，已经完成相关评估工作，将解除手机禁令。看起来，坐飞机玩手机的时代已经正式来临了。我记得前段时间在坐飞机的时候，还能听到空姐提醒啊，要关闭一切的电子设备，包括有飞行模式的手机。之前朋友聊天的时候，经常会说，国外一些航线已经是可以玩手机了，然后说什么时候咱们也能尝这个鲜啊。没想到昨天就突然公布这个消息，两位会觉得意外吗？为什么会在这个时间点公布？这个其实我们应该不会感到太意外，因为我们一直在关注着这个事情的一个进展。其实从去年开始，就民航局已经不断的在发布这样类似的消息，包括我是上周得到一些消息的，所以我知道大致的一个开放的时间，所以一点都不是很意外。马威。我知道这样的，就是去年的话，民航局已经下发了一个 CCAC12要这个就是适航条例，它已经放开了，就是这个相当于我们用手机的一个限制。那么这次来讲的话，由于市场的这个就是竞争，所以说会要求的话会更加好，刚才秦老师有说到啊，是一直在关注这个事儿。我其实蛮好奇的，为什么会在这个时间节点上，来公布这样的消息？一般民航局出台一般的规定呢，它会事先征求各方的意见，然后出一个意见稿，然后再进行修改，修改的差不多以后呢，它就会发给各个航空公司做相关的技术上面的准备。那么我是在这个周二看到了最终公布的一个民航局的文件，它是周二发布的。然后呢，其实到了昨天，其实就各家航空公司其实因为之前已经做了非常充分的准备，其实昨天就变成了东航跟海航在相互的一种有序的竞争吧，争头条的感觉，对，有这么一种感觉，对。之前啊，国外的一些航班是率先可以在机上玩手机了。有朋友就在这个飞机上发朋友圈嘚瑟嘛。为什么咱们国家就开放这个要比人家晚一点呢？首先来讲的话，我们有很多的就是这个规章制度它不健全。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因为我们现在的就是前期的话，我们民航的发展没有国外发展的它的需求那么快。所以说也就是说，这就是说我们相当于滞后了。但是呢，随着我们国内这个就是我们使用网络的需求量越来越大，甚至比国外还大，并且我们的电子商务发展比别人迅速，所以说就是我们会迎头赶上，并且甚至超越他们。我补充一点，因为你刚才说到就是发朋友圈的事儿，其实在国内飞的话，其实早就可以发朋友圈了，因为很多航空公司它已经具备了 WiFi 的能力，你用手提电脑或者是 iPad 其实是可以的，只不过是我们还没有办法用到
手机的飞行模式状态上去发这个朋友圈。最早是全世界所有的航班都是禁止用手机的。对。后来慢慢的开始放开，为什么？它这方面呢，就是说，一方面就是1993，我没记错的话是1993年的时候，是美国率先发了一个禁令，说在飞机上无法使用这个手机，因为当时怀疑手机的这个信号对这个飞机的起飞，尤其是对起飞和降落阶段的影响可能会比较大一点。但是要知道，随了20多年的研究，不断的研究和发展，一方面我们对这个技术上的一些问题的认识呢，也是在逐渐的加深的。另外一方面，可能在制造飞机上，在航空公司在使用上也出现了很多的这种抗干扰的这种措施，所以到现在目前为止，可能是对航班的影响已经是微乎其微，应该是说安全的可能性就比较高了。是不是说过去的飞机对于这个信号的干扰，它的抗干扰能力没有那么强，现在在逐渐的提高这个抗干扰的能力，所以慢慢的就可以放开？这是一个方面。首先从最开始来讲的话，就是说我们因为在历史上曾经发生过，就是说有一些电子干扰的产生，然后飞行员就要求说把这个就是大家强制的把所有的电子设备全部关闭，然后这个电子干扰就消失了。这个事情的话，在就是的确发生过。发生了之后的话，因为最开始的时候我们在航空里面还是要确保航空安全性，所以说就是强烈要求这个大家都不能用电子设备了。那么后来的话，随着就是我们技术的提升，然后包括再后来的话，就是说随着人们需求的增加，也就是这种是越来越迫切。那么在欧洲的话，或者说在欧美的话，他们的需求比我们早，并且他们的条例制定的时候，它比我们要早很多。甚至比如说他们在也就00几年的话提出要求，在2013年左右的话，他们基本上就是在逐渐放开这个飞机上面的这个它的应用。那么我们呢，这几年的话，就是随着我们的电子商务的发展的话，要求越来越高，并且随着技术的提升来讲的话，的确就是电子设备，我们飞机上使用的电子设备的抗干扰能力是越来越强。还有一个问题啊，就是在之前啊，就是大概就是我们飞机在起降的时候，它可能并没有会受到那么多的干扰，但是现在其实电子设备越来越多了，各种各样的干扰，即便不是让乘客用手机的这个需求，飞机本身的这个抗干扰能力，它也应该是在增强的，对吗？是的，还有就是之前我听说，航空公司有一个担心啊，就是虽然说你可能开那个飞行模式，但是有一些比较山寨的手机，它的那个好像模式并不是很好用，是吗？对，或者是假的。对，或者就是假的会出现什么情况呢？假的话就是说手机的飞行模式的话，因为飞行模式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没有统一的标准的话，那么你显示的是飞行模式，实际上它还是在想办法去跟基站进行连接。那么这个是所以还是会造成一些干扰。对的。所以我也想强调的是说，我们这次做的这个改进，它其实只是强调了我可以使用手机的飞行模式。但是在全程你还是没有办法使用你的电话来进行语音通话的，这一点并没有开启。所以我们只能说，现在我们随着我们对这个技术的理解，我们现在在飞机上，在飞行全程当中，就可以像这个使用 iPad、像使用手提电脑那样去使用手机而已。所以并不是说我们手机现在完全可以在飞机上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这一点目前还没有做到。今天我看到这个上面规定是说，你可以打开这个飞行模式，然后就可以用手机啊。但是我们也知道，确实有一些乘客没有那么的自觉。我记得前段时间还不允许在飞机上玩手机的时候，就在起降的时候，在我旁边座位的一位女士就把这个帽子遮着这个手机，然后再看那个电视剧。这还算比较隐蔽的，很多人他其实都直接就这样子。对，他被提醒了大概2、3次才把手机关掉。如果说有一些乘客，他假装在开这个飞行模式，但实际上他是开了这个信号功能，怎么办呢？目前更多的还可能靠2方面，一方面是航空公司对这方面要求乘务组进一步做好提醒跟这个监督工作，另外一方面可能还是要不断的对我们的乘客的素质包括他们规范的乘坐飞机的这一方面，还要加强教育和引导。现在目前只能是
这样子。加强教育引导。对。实际上就是说，比如说刚才我们讲的，就是的确有很多乘客，他从最开始到落下来，他的手机是不关的啊。这个我们他把放飞行模式已经是很文明的。对，他实际上的飞行模式也不处理，就是因为大家都不知道嘛，因为也不是一个强制性的，你必须把手机拿出来我看嘛，只是说，哎，你关了吗？关了。然后从这个层面来讲的话，就是某种程度上来讲，事实也发生了，就证明就是说，目前的手机对这个飞机的干扰已经比较小了。但是为什么就是说我们航空条例，包括我们原来的一定要求大家尽量的把手机关掉呢？主要还是为了保证航空安全，还是就是在一定程度上把你这种小概率事件给你压得更低，是这个原因。对。好。我们再来分享一些资料给大家吧。多家航空公司解禁飞行模式以后呢，空中也可以玩手机了。一时间呢，很多这个80后、90后啊，也是喜大普奔。然而提醒各位啊，先别高兴得太早。在飞机上使用手机并非没有限制啊。比如说以东方航空的规定为例，那飞机上呢使用手机需要注意以下的几点。那第一呢，就是空中使用手机需要打开手机飞行模式，关闭蜂窝移动通信功能，而不具备飞行模式的移动电话等设备在空中啊仍然是被禁止使用的。第二呢是超过规定尺寸的便携式电脑、Pad 等，还有大型 Pad 设备可以在飞机上巡航阶段使用，在飞机滑行、起飞下降和着陆等飞机的这个关键阶段啊是禁止使用的。第三呢，在飞机滑行、起飞下降和着陆等飞行关键阶段，移动电话、电子书等小型的 Pad 设备是不允许连接耳机、充电线等等的配件。第四是在低能见度飞行阶段，这些特殊情况之下啊，或者是当飞机机组发现存在电子干扰，机组有权要求关闭机上的便携式的电子设备。我们不妨对应着这几条啊，一起来看一下。我们再把刚才的这个图切出来。这个当中有提到，其实飞行模式很好理解，我们刚才已经说到。我想问一下，其实，在飞机的平流层，即便你开了的话，也是没有信号的，对吗？没错，目前没有。那在起降的过程，假如说有人开了，到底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秦老师。曾经发生过这样的案例，我记得没错的话，是一个南航的航班飞贵阳的，就是在降落阶段，结果有一位老太太的手机，因为她根本就没关机，电话铃声响了，然后她就开始接电话了，说我快到了什么什么的。然后这时候呢，机长的当时给地面的报告说是他受到了干扰，然后事后飞机降落以后进行排查以后，他们认为是因为怀疑是老太使用手机而造成的，后来对老太是进行了一定的处理的。所以我刚才也说过，就是我们现在只强调说必须关闭这个蜂窝这个功能，只能保持一个飞行模式下的这个使用手机。我记得在很早以前听说有一个事件是说，我不知道记得准不准确啊，有4个乘客同时接打手机，在起降的时候、降落的时候，然后就导致这个飞机降落偏离了一点位置。是吧？但是至今好像没有听说因为乘客用手机导致的一些事故发生。没有，这个事情还没有发生过，只是就是存在一些电磁干扰。也就是说，在这飞机的设计制造过程中的话，就是强的干扰对它本身来讲的话，它有非常强大的抗干扰能力。那么我们飞机如果没有达到抗干扰能力的话，它拿不到适航证的。然后你看，不具备飞行模式的移动电话等设备在空中仍然是被禁止使用的。也就是说，可能有些老人机可能不可以。还有现在都比较现代了吧？不，还有老年机的，还有老年机的。然后这个老年机的话，的确是不行的。还有一些就是虽然是智能的这个设备的话，它的确是不存在飞行模式的。那么这个的话是为了保险起见来讲的话，是的确是不让用。但是这个怎么来鉴别呢？要一个一个去检查吗？我来看一下你的手机是不是没有飞行模式。现在可能应该还是没有什么可以更好的鉴别方法，还是得靠大家自觉。对，如果不自觉怎么办呢？会有什么危险吗？他其实刚才提到过一条，就是机长认为出现问题的话，他可能排查不了是谁的手机发生问题，但是他可以要求所有人都关闭，对，以确保安全。对。
我现在讲就是我认真看了一下他这个就是最近发的这个就是民航局发的这个指南啊，这个指南，然后他后面有说了，就是说你航空公司得给我提供，就是说，哎，你航空公司怎么保证？就是说我按照我的指南走，相应的管理措施你怎么措施呢？的确就是说，就跟我们现在一样，比如说让你把安全带系好，让你把手机都关掉，然后完了以后，它也不是一个强制的措施，因为如果是强制的话，乘客的这个乘机体验不会很好嘛。但是所以说现在来讲的话，也就是那个指南上面也写了，就通过各种的方式，包括我们现在做节目，也都是在告诉所有的民众，就是说尽量要听从指挥，根据规定来。然后如果让我们就是把飞行模式关掉，我们一定要把飞行模式关掉。实际上根本的任务还是在保证我们飞行安全的情况下，尽量满足我们上网的这种需求。那么同样，实际上最重要的还是你的飞行安全。对。好，我们再来看下面的一条。超过规定尺寸的便携式电脑、Pad 等大型的 Pad 设备，只可以在飞机巡航阶段使用，滑行、起飞、下降和着陆等飞行的关键阶段禁止使用。请老师解读一下吧。我昨天看过那个一个规定，它东航对这个尺寸的规定，我记得是3编织盒是小于31厘米，它有这么一个限定的。也有朋友问过我说，到底多大的算是大型的这个设备？那我对这个理解就是说，因为对于飞机这个安全来讲呢，它的起飞跟降落阶段是尤为关键的。其实这一点可以跟到时候不能插耳机啊，不能连充电线啊，其实是一样的意思。因为这些大型的设备或者说这些连线，可能会对万一发生意外需要这个进行紧急处理的时候，会影响到这个机上人员的安全。比如说你要紧急撤离的时候，有线可能会绊倒你。比如说你手里有大型的设备，你拿在手里逃生的话，你可能万一摔倒的时候砸在别人的身上或头上，造成意外的伤害，所以可能还是有这种因素考虑在内的。那是说这个大型的 Pad 设备，主要是您说的这个有可能像一个大砖头，一个很重的一个电脑，如果捧在手里跑的话，你一跑不快，万一你摔跤了或者碰到别人怎么样子，会发生意外。而且可能它这个大型的设备，它的这种电磁干扰能力更强。对，这个是最重要的原因吗？对的，综合，我觉得是综合的一个因素的考虑，既有尺寸上的考虑。还有下面一条是刚才您提到的啊，说这个不能戴耳机等等的。对。担心缠绕。对，现在其实你降落的时候，我们一般他都会来回收耳机，然后提醒你的充电线就不能再连在上面，这个规定现在一直都有。好，移动电话、电子书等小型Pad设备不允许连接耳机充电线，还有飞机滑行、起飞、下降和着陆等飞行的在这个关键阶段啊，这些其实在讲的时候大家都很容易理解，就具体操作的时候，比如说有人用耳机了，那空姐要怎么样去跟他讲呢？像他不能像2位专家一样给他去讲这道理呀。按照他们的服务流程的话，他们在起飞和降落阶段都会进行安全检查。他不是说你是不是系了安全带啊，对吧？你这个耳机线啊什么，他都会做一个非常友好的一个提醒。对，这其实就跟你这个习惯了以后，你开车你必须要系保险带，就是个习惯问题。等你一切适应了以后，要慢慢养成这个习惯。这不要忘了，就是说，的确，空姐他们对我们说的都很温柔啊，然后，但是他们是有强制权利的。你必须就是你在乘坐飞机的时候，你必须要遵守条例的。这个是我们就是乘坐的时候，我们乘客必须要做到的。只不过他为了提高我们的乘坐体验，他说的很客气，实际上是要求。对，所以这点上我们是必须要满足所有这些要求的。没有你可以讨价还价的这个余地的，都是为了大家的安全。如果说空姐温和的给你说了几遍，你不听，可能就会有一位不那么温和的男士走到你的面前来。是的，是的。然后如果再出现这种问题的话，有可能就是强制性的，必须让你关掉了，没有什么理由的。刚才2位都说到，如果说飞机发现有这个电磁干扰，影响到飞行安全的时候，可以要求所有的乘客关闭所有的电子设备。这个怎么来判断？这个完全判断权应该是在机长手里。对的，他因为在驾驶舱操作的时候，他会有一套程序来检查。万一他发现如果他获得的数据和这个信息有误差的话，他有这个权利要求大家这么做。什么样的程度算是已经干扰到飞行了？偏航，或者它通话，或者说是首先呢有通话过程中有干扰，然后比如说我们经常在就是包括我们现在有的时候如果有干扰的话，
我们从耳麦里面传到就是我们现在录音这个设备里面的话，就会沙沙的声音，这是一个方面。第二个方面的话，有一些就是在就是仪表盘上显示一些数据的话，它会有一些干扰，这个是明显就可以看出来。对。在仪表盘上，当飞行员发现对飞机已经造成了一定的干扰的时候，这个时候就有权通知所有的乘客来关闭。对的，没错，对的。那刚才我们也说到，确实没有一起这个航空事故是因为接打手机引起的。那过去啊，就一直这么长一段时间，都是让大家在起飞降落的时候完全关闭手机，会不会有一点点矫枉过正呢？我觉得对于民航安全来讲，不存在矫枉过正的问题，因为飞机虽然是我们一直说飞机是最安全的一个交通工具，但是飞机万一发生意外的话，通常你这个生还的概率是非常低的，所以飞机的安全标准一直是我认为是最严格的。任何一件事情，我不能认为现在没有发生过事情，将来也不会发生事情，所以它一直是按照最严格、最高的一个标准去要求大家，为的就是每个人都能够平安的回家，就是这个目的。我想说的就是说，首先来讲的话，就是我们的终极目标啊，终极目标，大家每个人都希望呢，就是说我不受干扰，也就是相当于是我所有的条例，包括这个手机都不就是没有任何关于手机的。你上去之后，你可以就是愿意的话，你就可以把手机一直打开，就跟我们正常开车一样用，这是最高的一个境界。但是我们目前来讲的话，必须它一步一步往前去走。那么一步往前走的话，它是一个过程。那么在这个过程中的话，特别是到目前为止的话，我们或者说大部分这个就是国家它使用的规则就是还是放的不是很开，主要目的就对非常有限，它是一点点接近我们的目标。因为在航空里面的话，有很多人，包括你刚才说的，我们很保守啊，实际上不是保守，实际上如果你换个另外一个词的话，更合适，叫稳健。就是说，我们所有游戏规则和说所有的条例的话，都非常稳健的一步往前走。我每走一步的话，都要确定我现在在走的是对的。当然，我们有可能根据所有大数据，给我们之后发现，哎，这个再往前走一步也是安全的，那么也是有可能的。我们随后的话会逐渐会达到我们最终的目标，但现在来讲的话，它只是一个开端。对于航空安全来说，一旦出事儿可就是大事儿。对，所以说，即便是矫枉过正，大家也应当是理解，应该能够理解和配合。再说回这个在飞机上上网这个事儿啊，现在用手机不是什么新鲜事儿，它主要得有网。飞机上现在我看到好像是有47架有 WiFi 功能的飞机，不知道啊。更正一下，东航是74架，74架，不是47，是74。之前2位有体验过吗？据说好像这流量不是很快，是吗？它其实它这个网络呢，东航的这个 WiFi， 它这个任何的飞机网络吧，只要你在同一个空间上或者一架飞机上用的人多的话，你的网速必然会有所下降的。而且它用的是这个卫星信号，成本非常高。是的，对，这个是肯定高的。它在飞机上用的 WiFi， 它流量比较慢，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成本考虑吗？还是技术方面的？它其实说从速度上，它是现在是可以做到一个直播的一个速度的。关键就是说，它现在还完全属于一种试用的阶段。一是试用的阶段，二的话呢，我是个人觉得就是说，在飞机上你用流量去做一些事情的概率可能跟地面的需求是不一样的。因为你在飞机上你可以看电影，你可以睡觉，你可以吃东西。如果他把这个流量设置的这个流速设得很高的话，用的人可能没有那么多。它从这个性价比上来说，未必有这么高。让你刷手机、刷朋友圈，这图老刷不出来，算了，睡觉吧。其实就像刚才说的，马尔说，有很多人其实他坐飞机就想有一个非常安静的一个舒服的一个环境。对，我同意这个说法。不想就还是整天抱着个手机、抱着个电脑无法离开的这么一种。好不容易有几个小时清静。对，所以我觉得可能因为这2天大家因为都尝鲜，所以据我了解，今天东航的第1班飞机上就上海飞北京的，就爆满，因为一方面有很多记者在体验，一方面大家都在尝鲜，所以这个网速肯定快不了。有100个人在同时用，原来的可能我坐航班的时候，大家可能这个需求就10几个、20几个，我只是发朋友圈、浏览网站，其实对我来说，差不多就够了。我不会拿这个东西去看电影，因为它的娱乐系统就很不错，我可以看很多电影，就没有这个需求去做这个事。今天体验尝鲜的
几个文字工作的小伙伴已经在吐槽了，说以后再也不能以在飞机上为由拒绝领导的写稿要求了。没错没错，我是这样的，我是在就是1月14号星期天，然后跟我们学院的领导一块儿去俄罗斯处理一个公务，然后完了以后，我们领导他就是空姐帮忙，他已经上网了，然后我在旁边看着。然后原因就是我不想上网，我想休息，所以说我瞅一瞅，然后完了以后我就没上。没有兴趣，这点我跟你非常相似。对，我没有兴趣，但是我看他扫了一个网，还挺快的，的确还挺快的。所以说以后有机会了我也尝试一下，但是对于我自己来讲的话，我肯定还是以休息为主吧。我终于可以摆脱没有网络的这个时候了，然后可以选择然后脱离领导的命令去生活一会儿，这感觉挺好。这个网速的快慢是因航空公司而异，还是因航线而异？它可能跟它的，因为在飞机上实现 WiFi， 它这个卫星技术现在国际上通用的有3种，它不是只有一种，3种的网速呢也各有差异的，这是第一点，它的技术本身的一个差异。第二个就是这个飞机的载客量的大小，如果它是个宽体机，是300个人的，跟200个人载客量的，用同样的带宽。这肯定是效果是不一样的，而且我相信它随着现在有手机放开以后，大家对于这个 WiFi 的技术投入，它会持续的增加，它这个网速会慢慢的，我觉得还是会提升上来的。尤其这一阵儿大家都新鲜啊，对，关键是上了飞机都想试试这手机玩 WiFi 好不好用，对，所以这段时间可能网络会比较拥堵吧，在飞机上。对，大约会用的人比较多，然后会比较慢。是中间我觉得限制它流量的一个重要原因的话，可能还是成本，还是成本经济性。对，因为现在的话，我们现在都是卫星通讯，然后这个成本是非常高的。这个在改造飞机的时候，而且因为现在的我我们的这个 WiFi 的体验都是免费的。所以我刚才就说，他可能还是要考虑一个性价比的问题。这个是在成本之内。因为我去年1月份参加过德国汉莎航空的一次，就是空中的这种 WiFi 体验。它其实从技术角度来讲，它做到空中直播、地面接收的话，它画面一点都不卡，就是技术上不是问题。对，但是它也没有在大规模在航班上能够推广，它这个可能也是有一个过程的。那可以理解为，只要钱到位了，速度就都能提上去吗？对，应该是这样子的。我觉得应该是。两位觉得有必要提上去这速度吗？从我们现在的状态来讲，我们是不欢迎的。我们觉得应该是。我个人也觉得，在飞机上就休息休息，或者看看书，或者看看飞机上的电影，听听音乐也挺好的。那是这样的，我个人觉得技术的发展的话，它不会以我们个人的觉得你觉得需要不需要，它会一个就是为指导原则，它会它只要技术成熟度到了之后，只要有人有需求的话。他可能都会走上极致。你比如说，我们最开始手机一样，我们最开始手机的时候，那有人会说，那我要手机干嘛？我没必要，我用电话就可以了。但是你后来现在每个人都拴在手机上，对的，一个还不够，还2个。对的，有的时候技术会带着我们跑，对，推动我们向前跑。那现在 WiFi 是在飞机上是免费嘛？是好像要预约是吧？还要用这个登机牌的这个号码去去登记，因为它有名额限制，东航应该是一个航班是100个。对，然后现在的速度也不是太快，以后有可能会考虑要收费吗？应该根据我的了解，应该是会要求收费的，但是它可能在收费模式上，它会有一定的考虑，它不是说真的问你收钱，它可以问广告商去收钱。然后你要使用免费的使用 WiFi， 你必须先看完这段广告，你看完以后，你就可以使用，比如说1个小时的 WiFi。这是普遍的一个思路。应该是有这种考虑的。马威会觉得今后会有怎么样的改变？因为这是个经济性的问题啊。经济性的问题来讲的话，它收钱只是它的方式之一，包括你看广告，包括你提前你机票的时候，你把它给买单了，覆盖进去。对啊，覆盖到。如果你的机票太便宜，你就不具有免费上网的这个功能。对，所以说这是个经济性的问题的话，肯定会解决的。因为不可能我航空公司我把这部分给承担下来，他肯定还会想办法谁用谁买单。现在可以在飞机上上网的航班主要是东航、海航还有春秋航空这3家啊。以后会成为一个卖点吗？其他航空公司也要跟进？其实就是在上网其实你像国航。像南航、像厦门航空，其实都在做这一块，大家都在做，只不过是东航它可能率先把它的宽体机的机队就全部实现了 WiFi。东航的窄体机，什么叫窄体？就是我单通道的飞机其实都没有这个
功能，只不过是它在宽体机这方面走的比人家更快一点，这个步子迈得更大一点而已。像南航它其实很多宽体机也是具备这个功能，可能数量没这么多而已。我觉得是一个卖点。从现在来讲的话，比如说我们刚才前面讲的话，有2个，一个是东航的，是吧？还有一个海航的，它已经上头条了。并且这2天，昨天头条大家抢了。对，广告效应已经很好了。然后今天股价也涨了吧？我不知道，查一下可以。所以说这肯定是个卖点。然后其他的航空公司的话必须跟进，如果不跟进的话，它有可能就会 out。在选择机票的时候，它就会到第2轮。即使是大家觉得我可能不用，但是如果你没有的话，他肯定就不会做不舒服。对。但是我相信，其实包括我，包括2位，可能都不会因为你有 WiFi 或者没 WiFi 去选择这家。会哦，当然会啊。会吗？这肯定会的。对，这绝对会是考虑的一个素在里面的。您刚才不是说还图清静吗？哎，有没有是一回事儿，用不用是我的问题。对，万一真的需要比如说我看到一个比较好玩的一个画面，需要急于很想跟别人去分享的时候，也许我会登上去10分钟，发完以后看看大家的这个反应，然后继续睡觉，也有可能。我用不用？但是你得有。对。哎，这也是一个思路。那我还想问一下，在飞机上这个网络环境安全吗？你说的安全是指？假如说有个黑客怎么办？他是不是很轻易的可以调取到这个机上乘客的一些资料信息？首先，它这个网络它是属于局域网，乘客的信息它并不会进入到这个局域网里面去，所以你说的，我更感觉像电影或者是电视里面的电视剧里面的一个情景。有这个可能性吗？可能性肯定是有的啊。比如说我们现在想的，比如说一个黑客非常厉害，然后他甚至能够把我们东航的这个安全系统给它攻破，这是肯定是可以的。他不光是可以获得这个我们飞机上的信息，他甚至可以获得飞机控制权。对，控制权，这都就是科幻小说里面都是说过的。但是呢，我想说的就是说这个难度也是比较大的，因为。就是说，在研发这些功能的时候，它的安全性是有考虑的。包括我们现在规章就是那个条例里面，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它对你这个整个套系统，它有一个非常严格的一个流程来证明你这个系统非常可靠稳定，然后这个大家才能够让你去使用的。所以这个我们不用担心。为什么呢？因为就是黑客去做这个事情来讲的话，它也没有多大的经济性。它需要有技术能力，对的，资金实力，对的。那今后提高这个飞机上的 WiFi 的速度，和你飞机的本身的服务水平相比来说啊，它这个竞争力能够占到多少权重？这我觉得也是因人而异的。包括你如果是飞一个1小时、2小时的航程，本身你上去下来就时间非常短，可能你不会太在意。但是如果你飞一个10几个小时国际航线，你可能需求量就比较大一点，所以这很难做出一个统一的一个预测，可能还是要根据每个人的情况，每一次的飞行的情况，来做判断。马老师怎么看？我觉得这样的，就是说，首先来讲的话，比较需要的的确是就是远程飞行，然后特别是靠近10个小时左右这种飞行的话，的确是比较需要的。并且我觉得随着就是说用的人越来越多，然后各航空公司都感兴趣，然后随着我们技术的提升的话，实际上成本有可能不会提升，反而会下降，反而质量会上升。对，那么逐渐它会达到一种技术的这种平衡。实际上很多新的技术，它的应用过程中走的都是这条路线。我比较看好它的前景。好，希望以后这个在飞机上玩手机也能更加的顺畅啊，大家都能愉快的在手机上玩耍，不至于特别这个没事儿做，是吧？好，非常感谢2位参与我们的讨论。如果说今天我们这个朋友圈里，我们的观众朋友有正在已经尝鲜的小伙伴，也不妨在我们的粉丝群里啊，聊一聊您的这个尝鲜体验。如果说各位对话题觉得意犹未尽，还可以登录看看新闻 APP 或者是头条号和微博找到我们的节目，还可以用微信扫一扫屏幕右下方的这个2维码添加好友，进入到我们的粉丝群来参与话题的讨论。用一句话证明您是自媒体联播节目的忠实粉丝，就可以通过好友验证了。好，谢谢大家。